我心匪石，我和专业；我心匪西，我和倦意。我们虽是奉旨成婚，但我却是真心喜欢李伟。他若不喜欢我，也不勉强。我收了，不喜欢你，不会再有了。世人认为我喜欢的，都不是我这些。不讨厌的话，可否有那么一点，一点点喜欢呢？